好，我叫美安，我5岁。今天我要谈交通工具，汽车。这个汽车真好看。它的汽车是红色的，在里面有三个人。有3个人。这个小男孩和他的爸爸，他们在开车。他的妈妈没开车，他不会开车。这个小男孩有他的游戏，他开车。他开车了。他和他的爸爸开车。汽车跑得很快，我也跑得很快。我看到了很多树，我看到了一个房子，我看到了很多花。你会种花吗？我不会种花，但是我喜欢看花。你家有汽车吗？我家有汽车，我家有2个汽车，我爸爸的汽车是白色的。里面有5个椅子。他的椅子是黑色的。他开车，他开得很慢。我有汽车，我的汽车是游戏。我的汽车很小，我的汽车有2个椅子。我的汽车有2个椅子，真好看。你会开车吗？我不会开车。我爸爸会开车，我不会开我的游戏车。火车，在里面有几个人？在里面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在里面有6个人。你喜欢坐过火车吗？你喜欢坐火车？你喜欢坐火车吗？我喜欢坐火车，但是我没坐过火车。他喜欢坐火车，他们真开心。火车有很多颜色，有黄色，有红色，有黄色，有蓝色，有橙色，有白色。这个火车真好看。我看到了云，这个云是白色的。你喜欢云吗？我喜欢云，云真好看。骑自行车，你会骑？自行车，这个女孩有一个自行车。她的自行车是粉色的，她很开心。她的头盔很好看，她的头盔是黑色和粉色的。我看到2个气球，一个是黄色的，一个是蓝色的。你喜欢气球吗？我喜欢气球，因为气球真好看。Hỏi xem có biết đi xe không? 你会骑自行车吗？我会骑自行车。我妹妹不会骑自行车，但是她喜欢公共汽车。你喜欢去公共汽车吗？我喜欢去公共汽车。公共汽车跑得很快。我也跑得很快。我喜欢。他们在去哪？我知道了，他们在去学校。我也喜欢去学校，因为学校有很多
人，有很多朋友，在里面有朋友，有老师，我可以和我的朋友玩，真开心，玩游戏真有意思，在里面在学校有很多游戏，我喜欢玩游戏，玩游戏真有意思。他们也喜欢去学校，轮船，海上有一个轮船，我看到了三只海豚。你喜欢海豚吗？我喜欢海豚，因为海豚真可爱。我看到一个是小海豚，它是宝宝海豚。这个是妈妈海豚，这是姐姐海豚。姐姐海豚真好看。这是我看到了太阳，我看到了云。你喜欢云吗？我喜欢云，因为云真好看。这个3个人，他没有爸爸，他没有妈妈，他在去哪儿？他在去海边。你喜欢去海边吗？我喜欢去海边。你坐过轮船吗？我没坐过轮船，但是我喜欢去像他们。飞机，你喜欢飞机吗？我喜欢飞机，因为飞机会飞，像小鸟，像飞，我不会飞。飞机可以驾驭。飞机可以飞在天空上，可以飞在天空。飞机飞得很快，最快。飞得最快的速度。你坐过飞机吗？我没坐过飞机，但是我喜欢去飞机。坐飞机。我喜欢坐飞机。你的交通工具是什么？我的是火车、自行车、公共汽车、轮船、汽车、飞机，什么我也喜欢。我是美安，谢谢大家的支持。